I Knew I Loved You 这首歌呢，原本是 Savage Garden 野人花园唱的，这首歌曲我记得我第一次听到野人花园的时候，很喜欢他们的和声，他们是两个男生的组合，然后那时候我记得还是在国中的时候，很年纪还蛮小的时候，就是喜欢 Savage Garden， 然后他们的歌曲很有节奏感，非常有旋律的感动。那这首歌曲我特别挑，因为我觉得它是一首非常浪漫、非常甜蜜的一首告白歌。那我记得当时告白的时候有唱过这首歌曲，所以呢，我希望可以把它重新演绎唱给你们听。